美国海军证实，卡尔文森号航空母舰已经在18号进入南海巡弋，随行的包括神盾驱逐舰迈尔号以及航舰飞行联队。事实上，在进入南海前，卡尔文森号战斗群已经在关岛和夏威夷进行了好几星期的训练，因此这一次南海巡弋可说是有备而来。不过，美军强调此行是例行作业，行使自由航行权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大陆的辽宁号航母上个月环绕台湾一周前，也在南海进行演训，两艘航母前后进入南海，虽然没有碰头，不过显然较劲意味十足。上星期三，大陆外交部就对美国发出警告，认为航舰行驶南海是挑战中国主权。不过，在南海的军事准备，大陆也积极进行。事实上，前几天大陆就在南海地区进行一系列联合防空作战演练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先前撤出西沙永兴岛上的红旗9防空导弹也出现在演习现场。大陆外交军事双管齐下，美中较劲，南海再掀波澜。那么这个新闻呢，可以看得出来，美国跟中国大陆呢在南海的较劲。我们看到是中国的这个舰队先在南海演习，然后美国的卡尔文森号呢，那么航空母舰作战群呢也进了南海去巡弋。那巡弋呢，那当然美国一直表示说这是一个公海嘛，那么他也不承认中国大陆的这个九段线啊，或者围海造岛啊，所以他还是会经过一些重要的海域呢，经过或者对中国所讲说这是我的一个领海里面从旁边就经过呢。但是你晓得中国的军队，中国舰队先演习过了，然后美国舰队才去。那双方当然在外交上会互相的较劲啊，那么也是似乎是剑拔弩张。但是整个态势看起来呢，应该还是过去我们常讲的，就是斗而不破。它不可能真的说忽然就变成一个大的一个战争哈。但是这里面有几个东西，几个点可以一个一个来看。首先我们晓得中国大陆呢，就中国传统上呢，我们是一个陆权国家。中国是个陆权国家，那中国陆权国家呢，那么现在陆权国家要出海，那当然引起海权国家感到有所忌惮。海权国家包括当然是美国啦，包括日本啦，包括澳大利亚啦，那他们就于是适合在这个海上呢，就怎么划分一个势力范围。所以从过去呢，奥巴马时代呢，那么中国大陆就不断地告诉美国说，你说这个太平洋够大，容得下两个国家啊，两个强权嘛。但是美国呢，总觉得说中国势力起来对美国当然是个威胁。所以在从奥巴马时代到川普时代呢，这个都没有变啊，你看得出来，就是亚太地方的这个地区的这个军事的平衡呢，对美国来讲还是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所以他这个去年年底的时候，所有航空母舰全部叫回母港去税修，税修完了以后呢，然后你说卡尔文森号嘣一下先出来，马上的就是先到了亚太地区。那么这是一个大的一个战略一个轮廓，可以看得出来，川普并没有改变奥巴马那时候呢，定下来说，哎，亚洲的这个再平衡的一个策略，甚至他觉得，奥巴马做的还不够啊，所以他更加强了建军。所以川普觉得奥巴马时候呢，他的这个国防经费太低了，很多该建的军没有建啊，所以他在加强国防经费的建军。那么这是川普政策一个基调。可是如果我们再仔细来看这个，你说海权陆权的对抗，或美国跟中国的在南海的剑拔弩张，到底它改变了什么？有什么东西改变？我们常看国际政治，我们看是变与没变嘛。那如果都没有变，为什么会紧张？或者说有没有变？有没有什么改变？那中国大陆的讲法是当然有改变了。因为你可以看过去奥巴马时代，你看到这个菲律宾也好，你看像到越南也好，都在跟中国在呛声啊。可是现在呢，那么美国感觉上好像似乎外交上有所退缩，然后呢，那么中国整个起来，所以菲律宾也倒向了中国，或者起码希望在中美之间维持平衡，而不是完全倒向美国嘛。所以菲律宾逐渐的向中国倾斜，越南也逐渐往中国倾斜。过去呢，我们看到南海剑拔弩张，大家上告到国际仲裁法院呢，或者南海的状况，似乎现在南海的情形逐渐趋于稳定。
所以就中国大陆抓到这一点，就说南海情势有变嘛，对不对？大家已经倾向中国，那我已经跟他们个别的国家进行双边的会谈，那我也表示说我经过南海行为准则，要谈嘛，那这个已经稳定了，你美国不要继续来呛声，你等于来这边挑战我中国的主权，那么你变成一个麻烦制造者。所以中国的角度来讲呢，这是已经有变的部分。那我们刚刚看到大的格局，海权陆权的对抗，这是从过去一直延续到现在，这是大的气候。但是在个别的情况下，中国觉得已经有变了，美国你不要来。美国的讲法是觉得说，没有变啊，美国讲法是海权陆权的状况还在嘛，那就是大家还是在那边去对抗啊，或者大家还在那边剑拔弩张去较劲，因为一个势力范围，一个稳定的势力范围似乎还没有新的话出来，何况美国现在换了总统，那么大家就发现为什么大家还是关心？我们不是担心说啊，一下子中国跟美国开战了，南海真的是这样的非常紧张，因为中国现在还在内部的十九大的各种的安排，他必须在外交上非常的谨慎，民族主义的一个讲话了或者强硬的态度他要摆出来，可是他不可能真的开战。但是川普这边反而充满了一些变数，川普是一个比较不可预测的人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会不会有新的一个变数？那我们看的是这个，好，你看它变与没变。所以川普这边，如果川普这边有这个变数，忽然他可不能铤而走险，或者说川普其实没有你想那么危险，他逐渐就回归到一个常轨，那么是这样，这个有没有变？好，那当然我们还在看呢，以前呢，中国大陆呢跟美国喊出来建立新型大国关系，可是最近你可以看到。起码他们最后来通了电话了，习近平跟川普通电话，或者跟这个中国外长跟美国的国务卿见面了，讲的话新型大国关系这种提法不在了，不见了，就不再就谈到新型，他是强调说中美关系非常重要，也就是说呢，过去中国跟美国喊了半天新型大国关系，结果美国似乎并不买账呢，所以中国就想说，那现在换了新的总统了，那美中关系是不是重新调整，重新开始？所以他们重新要建构一个新的比较健康的一个中美关系呢，这需要一段时间，在这段时间还到来之前，大家先把过去的一些政策作为延续，然后先把架势先拉开来，南海之间的对抗。所以我们看得出来是海权、陆权、地缘政治的一个对抗持续存在。那么中国觉得呢，那东南亚，这南海已经逐渐稳定，美国不要来挑衅。那美国觉得呢，这个不是大的稳定，还需要一段时间去震荡。那最后到底是怎么样的稳住他的关系，怎么样稳住这个南海的情势啊？到底是他们先决定了，然后再决定是南海情势的秩序怎么制定，这个我们还会持续的关注。